周二白天虽然天气阴阴的，但外头阳光偶尔露脸，台湾上空云量还是偏多。中午过后热力作用加成，山区午后雷阵雨明显，东半部平地也有。因为今年首波梅雨锋面马上抵达。这是今天晚上的预测天气图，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晚上之后呢，锋面的位置其实就直接影响到我们台湾哦，在我们台湾上空，我们可以看到锋面大致上是在整个台湾比较偏向是中部花莲这个区块。这2天要留意剧烈天气，第一道梅雨锋面影响中部以北、宜花南部地区会有局部大雨。北台湾在锋面北侧偏凉爽，中南部虽然也会降雨降温，但比较闷热。周四周五短暂的降雨空档，但华南地区有锋面逐渐建立，有零星雨但偏热。周末2天再一波锋面影响，各地降雨，中部以北、东北部局部大雨，其他地区还是有明显雨势。不过这波锋面很快就过了，下周一很快转干，因为锋面移到巴士海峡，水汽由北往南移动。目前日月潭的水库还将近有9成。那我们以这一张表来为例，即使9蛙重现，我们的水库蓄水量还有84%，所以相对以往，我们今年的水情相对是稳定的。并不是看到日月潭的水洼出现就代表没水，因为目前水库处于枯水期的末期，中部蓄水量台中石冈坝剩下14.1%，雾社水库25%，南部仁义潭水库、白河水库跟阿公店水库蓄水量看起来都只在30%左右，但水利署监测水量都还够，汛期即将抵达。持续到了5月、6月，我们进到了梅雨季，也就是我们气象人员讲的汛期。其实水汽部分会逐渐的增加，未来在梅雨季的时候呢，主要会是雨量主要会属于是正常偏少，温度属于正常偏高。这一次的端午连假刚好就是在5月底，碰到滞留性梅雨锋面机会，事实上是很高的。接下来进入梅雨季节，雨水一波波来解渴，水库水位回温的同时，民众也得做好预期准备。民生新闻林陈奎宏台北报道。更多精彩新闻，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